大阪油铺河内屋已故掌柜的小儿子于兵卫已经有段时间没在家了。于兵卫四岁时亲生父亲突然去世，河内屋的伙计德兵卫就娶了于兵卫的母亲，成了他的继父。虽然他一直按照已故老板的遗愿精心照顾于兵卫，然而于兵卫长大后却一直对继父心有芥蒂，后来对店内的生意也不管不顾，整日混迹在花街柳巷放浪形骸。德兵卫于是就找来了曾经一手带大于兵卫的阿吉帮忙，请他劝说一下这个性格乖张的继子，也只有他的话于兵卫兴许能听进去。阿吉当然也不愿意看到自己看着长大的于兵卫自甘堕落，于是就答应了老板德兵卫的请求。阿吉后来在花街柳巷找到了于兵卫，却发现他做的事远比自己想象的更为出格，他竟然与本地的大油商小仓屋的独生女千金大小姐阿菊厮混在一起。要知道小仓屋可是本地的御用大油商，于兵卫家的油铺河内屋一直都仰赖小仓屋的照顾，此事要是被小仓屋老板发现，轻则他家油铺关门大吉，重则于兵卫性命堪忧。阿吉见面就给了于兵卫一巴掌，回头又问阿菊小姐怎么会跟这个浪子混在一起，而阿菊只是淡淡的说因为于兵卫勾引他，还威胁说如若不从就要杀掉他然后自杀。阿菊说他根本就不喜欢于兵卫，并向阿吉发誓今后再也不会跟于兵卫来往。打发走阿菊后，阿吉回过头来看到了一番于兵卫，直到他答应再也不见阿菊为止。然而于兵卫与阿菊却并未断绝来往，依然不管不顾的偷偷在一起幽会。终于有一天事情败露，两人在一起偷情时被人当场抓住。小仓屋的老板也就是阿菊的父亲得知此事更是怒不可遏，说你不过是个小油铺掌柜的儿子，竟然敢觊觎我小仓屋的独生女儿。小菊父亲抽打了一顿于兵卫后，最后还是放了于兵卫一马，但对他的继父与母亲说如果此事再发生，河内屋的油铺就准备好关门大吉。回家后于兵卫又被哥哥狠狠地抽打了一顿，不过于兵卫还是死心不改，连句服软的话都没有，绝望的母亲甚至要将他赶出家门，以免他再惹是生非连累家人。阿吉不忍心看着于兵卫继续错下去，于是就前来再次劝说他，不过于兵卫不但不听，还说自己即将与阿菊一起殉情，家人无计可施，于是只好将他反锁在屋里，以免他再出去闹出什么乱子。但不久之后，于兵卫就从屋顶的天窗逃了出去。在大雨瓢泼的一天，他偷偷地来到小仓屋，带着阿菊一同离家私奔。于兵卫本想与阿菊一同殉情，甚至恳请阿菊先挑断自己的脚筋，因为他曾听人说过两人一起殉情的话，多半男人会在杀死情人后因害怕而后悔，最终放弃自杀，所以他请阿菊先挑断自己的脚筋以便一起殉情。然而最后看见阿菊惊慌害怕的样子，于兵卫最终也放弃了这个念头，并令人偷偷地通知了阿菊他们的藏身之所。后来阿菊带着小仓屋的人接走了阿菊，阿菊在临走前冲着于兵卫不屑地说你就是个胆小鬼。阿菊被接走后，阿吉也终于松了一口气，因为小仓屋也答应此事不再追究。而此时的阿吉似乎也对于兵卫心里有了些自己都难以理解的非分之想，不过看到于兵卫那种不知所措的蠢样子，他最后还是自嘲的一笑离开了于兵卫。后来阿菊在父亲的安排下嫁给了一个门当户对的人家，婚礼举行的隆重而盛大，而此时的于兵卫竟然拿着刀子意图抢婚抢走阿菊，不过幸亏被阿吉拦了下来。心灰意冷的于兵卫后来索性去乡下一家油厂做工，离开了这个伤心地。后来阿菊虽然嫁了别人，却对于兵卫依然旧情未了。有一天他偷偷地来到乡下，把于兵卫约了出来，两人在野外的一间破房子里又旧情复燃。阿菊回家时正好被阿吉撞见，阿吉也猜到了他肯定出门和于兵卫约会去了。而且阿吉也曾听闻阿菊不但和于兵卫纠缠不清，而且还和父亲店里的另外两个伙计有染。阿吉本想劝说阿菊好自为之，而阿菊却说自己将来可是小仓屋的继承人，我的事你最好还是不要插手。阿吉听到这话也无可奈何，心想这个女子可不是个省油的灯，阿菊是劝不了了，于是阿吉只好去找于兵卫。一天阿吉对丈夫谎称自己去乡下看望生病的叔叔，于是就一个人来到了于兵卫这里，以阿菊的名义把他约了出来。一见面阿吉就把阿菊的风流事全都讲给了于兵卫，并说他对你不过跟其他人一样只是好玩而已，根本没有什么真情实意。然而话锋一转，阿吉就奇怪地说道
他甚至很嫉妒阿菊，他玩弄你的感情，而你却任凭这样被他牵着鼻子走，而自己一直以来对你一番深情厚谊，你这个呆子却一直视而不见。宇冰卫听阿菊这样说，虽然有些吃惊，但也并非完全没有想到，毕竟宇冰卫只有20岁，还处在用身体而非用脑子思考的年纪。面对风姿卓越、女人味十足的阿菊的主动投怀送抱，他一点的抵抗力都没有。两人发生身体的关系后，阿菊却好几天没有再来找宇冰卫。毕竟阿菊有自己的家庭，而且还有两个孩子需要照顾。后来焦躁不安的宇冰卫于是就来到城里主动找阿菊，并责怪他为何这么多天一直不来找他。阿菊也感到宇冰卫看来是对他动了真情实感，于是阿菊就答应宇冰卫几天之后与他一起私奔到别的地方开启新的生活。可还没等到约定的那天，此事就被阿菊的丈夫知道，于是阿菊的丈夫就来到油厂兴师问罪。不过阿菊的丈夫一向生性懦弱，连妻子阿菊都说他简直就是个废物，所以他最后也没把宇冰卫怎么样，而是告诉宇冰卫说，阿菊说他自己是被你宇冰卫引诱的，是你宇冰卫诱骗了他。宇冰卫当场否认了这种指责，说自己才是那个被引诱的人。最后阿菊的丈夫竟然向宇冰卫跪下，求他放过自己的妻子，不要再做纠缠，他离不开自己的妻子。宇冰卫见状也无话可说，其实他也知道，如果不是阿菊亲口告诉他丈夫，此事绝不可能有第三个人知晓。而阿菊为何要这样做呢？其实也很简单，以宇冰卫对他的了解，即便他愿意离开自己的老公，但身为母亲，他却做不出抛弃两个孩子这样决绝的事情。几天后，宇冰卫独自来到河边，经历了这番波折，自己也有所感悟，他决定辞去油厂的工作，一个人前往郊户换一个生活环境，彻底离开这个恩怨纠葛的多事之地。回到家后，宇冰卫和母亲、妹妹一一叙别，母亲也感到宇冰卫似乎一夜之间长大了不少。临走前，她想最后见一次阿吉，并把她丈夫丢在那里的50刀归还于她。本来只是来打点灯油，顺便做个道别，却没想到当时阿吉的丈夫正好出门不在家。本来打算立刻离开的宇冰卫，却被阿吉拦了下来。对于之前的那件事，阿吉说，也许是阿菊告诉了她的丈夫，他们两个曾在旅馆留宿。事情败露后，阿菊不得不把责任都推给了宇冰卫。他说他如果不这样做的话，那他们可就是犯了私通之罪，可是要游街示众的。而宇冰卫却冷冷地说，是谁告诉了你丈夫这件事，其实早已不再重要，他即将离开大阪去往江户。临走前，宇冰卫骂了一句脏话，扭头就要离开。阿菊却上前死死地抱住了宇冰卫，并求他不要离开这里，他们可以在这里继续见面，继续约会，他不想离开宇冰卫。而这时的宇冰卫早已恩断义绝，阿吉的甜言蜜语在他看来不过又是女人惯用的骗人把戏而已。宇冰卫心想，如果你真想在一起，那好吧，只有我们两个人一起死，才能真正的永远在一起。电影的最后，宇冰卫趁阿吉不注意抽出了那把50刀，挥刀砍向了阿吉。杀死阿吉后，宇冰卫也并未离开，而是用同一把刀也结果了自己的性命。电影也到此结束。